网上买的玻璃门地黄到货了，我们的办公室玻璃门坏好久了，准备安装上去。看我们的玻璃门只能往里开，然后呢，开完它不会合上去，然后往外开不了，到这儿就推不动了。一个门先坏的，另一个门过一段时间也坏了，看这个也是坏的。第一次换这个，以前只是见别人换过，应该不难。盖板上这个螺丝孔里都有东西啊，要清理一下，不然这个螺丝刀下不去，拧不出来。每个上6个螺丝，先把螺丝都卸掉，然后这个盖板就可以顺利拿掉了。哇塞，这里边都是水啊！这水可不是拖地进去的啊。最后给大家解释一下是咋回事。这是另一侧的，同样这里边也是进水啊。看来这个主要原因是进水之后这个地黄才坏的。把上面的盖板拿掉，拿掉之后呢，用内六角扳手把这2个螺丝只卸一个就行了。卸完之后，这扇门就可以抬过来了。下面呢，就把这个地黄旧的要拆掉。看这里边的水，找2块抹布要把这个水处理一下。这边地势低，一下雨的话，水就往这边流，水呢也进到这个盒子里边去了。这是新的地黄放进去了，先把四周的螺丝都稍微固定一下啊。这时候我们还没发现问题啊，只知道它这个底盒跟原来的底盒稍微有一点区别，应该不影响。但是呢，到最后才知道是有影响的。看这里最前面这一块呢，我把这个片拨过来，能看到人家以前的是半圆形的，能顶到头，这个前面你看有缝隙，顶不到头。这样的话，门呢都这样装的话，门就关不上。这是现在把门装上去了啊，装上去我们才发现刚才那个问题啊，不过也好解决，很快就把这扇门装上去了。这是另一侧的，同样的操作步骤，卸螺丝，把门卸掉，然后把地黄拿出来。这几个固定的螺丝先松一下，然后这个地黄就很容易拿出来了。这里边水更多呀，比刚才的还要多。以前只知道一下雨这水都流到玻璃门里边了，没往深处想，谁知道这个进到底盒里边，时间长了地黄就报废了。来看一下这2个地黄的区别吧。你看我买的新的前面是直角的，再看人家旧的前面是圆的，看到了吗？圆的，通过2个螺丝固定在上角上。我那个不太一样啊，应该把它底盒上那个固定螺丝的那个铁片把它整掉就行了。你看这个方的也顶不到前面，前面挡住了，这就会造成门装不到位。2侧都这样装的话，门就合不上。这也好办，把2侧这个弄掉就行了。拿我的电锤，用一个报废钻头，电镐功能，直接把它很容易就弄掉了。这样的话就可以了，看很容易就顶到头了。这2个地黄的区别就是前面这2个顶丝的固定方式不太一样啊，就这个区别，不过可以代用。然后把四周的固定螺丝都上紧，也不用上的太紧，待会儿还要调整。下一步就把玻璃门抬上去啊，这个操作很简单。这是刚才第一次装的地黄，要把这个几个螺丝稍微松一下，让它往后来点，好操作。因为不想把玻璃门再拆掉，这不麻烦了。很容易就把这个去掉了，见准前把这个拽出来。好了，这一回就可以到位了啊，看能顶到头了，但是也不能完全顶到头，调整一下。你看这个门不齐，先把门这样对齐之后，然后再固定下边螺丝。这样装出来门基本上都是齐的啊，即使调的话也是稍微微调一下就行了。把前后左右螺丝都顶着这个底盒都固定紧，固定完之后有不齐的，你看这有点不齐，稍微下边螺丝稍微微调一下啊。原理很简单，下边地黄斜的话，上边门它就斜的厉害，把下边调正了，门就自然就正了。这个螺丝就是顶前面的啊，把四周几个螺丝全部顶紧。这样的话，玻璃门它就不会再变位置。这上面2个孔，这个是调这个玻璃门的关门这个速度的。感觉关门速度不合适的话，可以调这里。最后就把这个盖板干上，还是用以前的盖板，因为新的和这个稍微有点不符。好了，大功告成，最后试一下，可以收工了。看，可以。看一下地形，上面是个前沿，下边的瓷砖呢。外边地势有点高，它贴的里边低，一下雨呢，水都跑到室内门的前边了。这即使这个地黄盖子上打胶的话，也密封不住啊。这也不好办啊，一旦下雨进水，这地黄迟早还会坏。大家有什么好招没有？可以视频后面留言。先感谢了。